还有老大，我教你磕头。老大吩咐一定做，老大吩咐一定做，老大吩咐一定做。我知道英国人找过你，你在这里长大的，别忘了你是什么人，留了什么心。我不想一辈子当小弟，老大。这件事没有那么简单，像你以前那样一退再退啊。老大，就算阿天没有勾结那些英国人，他们也会想办法控制新连胜，甚至全香港的社团。在我们这个世界，不讲道理，不守本分，根本没办法生存。唐哥，现实跟理想是两个世界，很难平衡的。从现在开始，什么？谁的命够硬的话，谁就是化石。我选了你，但我始终改变不了你。